这是上班遇见了烦心事儿，下班就买酒喝。工作上的事儿还能解决，就是我有个朋友突然不理我了，我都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莫名其妙，阴晴不定。他要是真在乎你，还会回来找你的。什么在乎不在乎的？要是……哎呀，算了，人和人之间的感情就是这么脆弱，说失联就失联，反正也不需要负什么责任。负责任？你们俩什么关系啊？他就要对你负责？好朋友的关系啊，友情也是情。哦，那看来你挺在意他的。谁在意他了？我在意他干嘛？我在意的是我付出我自己的友情。你干嘛买酒喝？怕有些事儿力不从心，有些事儿不遂人愿吧。那要不你换个角度想呢？总有事会力不从心，总有事会不随人愿。你又不是凉宫春日，没有愿望成真的能力，何不孤注一掷？至少老了之后不会后悔啊。你以前都这样吗？先把事做了，不考虑后果。要是瞻前顾后的话，做事就很难全力以赴了。是吗？听说你喜欢江雨城，你有没有考虑过，如果他以后不写小说了怎么办？不可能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这么笃定？因为我觉得江老师当年的隐退只不过是累了想歇歇，等到养精蓄锐结束之后，他就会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。不飞则已，一飞冲天。爱奇艺 ，Strange Name，Amazing Shows。爱奇艺。